晚上好，欢迎收听365读书，我是云公子。今天来为您读的是叶凌峰的《憔悴的弦声》，一起来听。每天，每天，他总从我的楼下走过。每天，每天，我总在楼上望着他从我的楼下走过。亚莫的黄昏，惨白的街灯，黑的树影中流动着新秋的凉意。在新秋傍晚，动人相思的凉意中，他的三弦的哀音便像晚来无巢可归的鸟儿一般，在黄昏沉寂的空气里徘徊着。没有曲谱，也没有歌声伴着，更不是洋洋洒洒的长奏，只是断断续续信手拨来的弦响。然而在这零碎的弦声中，似乎不自己地流露出了无限的哀韵。灰白的上衣，黑的裤，头发与面部分不清的模糊的一团，夜着街灯从树隙投下长长的一条沉重的黑影，慢慢的在路的转角消灭。似乎不是在走，是在幽灵一般的慢慢的移动。人影消灭在路角的黑暗中，断续的弦声还在黄昏沉寂的空气里残留着。遥想在20年，或许30年以前，今日街头流落的人儿，或许正是一位颠倒众生的丽妹，但是无情的年华听着生的轮转，毫不吝啬地圆拨了这造物的杰作，逝水东流。弦声或许仍是昔日的弦声，但是拨弦的手绝不是昔日的纤手了。黄昏里，倚在敲静的楼头，从凌乱的弦声中望着他蠕动的黑影，我禁不住起了昙花易散十连息。每天，每天，他这样的从我的楼下走过，每天，每天，我这样的望着他从我的楼下走过。几日的秋雨，游子的楼头更增加了乡愁的惆怅。小睡起来，黄昏中望着雨中的街道，灯影依然，只是滴湿的空气中不再有他的弦响。雨晴后的第一晚，几片秋风吹下的落叶还沾湿在斜街上不曾飞起。街灯次第亮了以后，我寂寞地倚在窗口上，我知道小别几日的弦声今晚在树荫中一定又可以相逢了。但是树荫中的夜色渐渐加浓，街旁的积水反映着天上的秋星，惨白的街灯下，车声沉寂了以后，我始终不曾再见有那条沉重的黑影移过。雨晴后的第二晚，弦声的消寂仍是依然。秋风中的落叶日渐增多，傍晚倚了楼头，当着萧瑟的星寒，我于相怀之外不禁又添了一重无名的眷念。这几日的秋风更烈，窗外的两棵树有几处已露出了光秃的秃干，傍晚的街灯下沙沙的只有缤纷的落叶，它的弦声是从不曾再听见过了。秋光来了，憔悴的弦声大约也随着这憔悴的秋光一同老去了。
我这样喟然叹着。每天，每天，我仍是这样的倚在我的楼上。每天，每天，我不再见他从我的楼下走过。